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小鱼儿 AI 学院。那么现在的短视频呢，非常的火爆，而且很多的短视频呢都是用图片生成，然后再转成视频的。那就比如说用我们的一个 Midjourney 或者一个 Leonardo 来做图，但是呢，这些 AI 工具画图的时候呢，通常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比如说像这个 Leonardo， 那就是它生成的一个图片的分辨率呢特别的低，你可以看到啊，这个画质非常的不清晰，还有这个非常模糊。那我们再看一下 Midjourney 做图呢，也会有一点这种情况，可以看一下啊，这个人物的脸呢都非常的模糊，看的眼睛这些都不是很清楚。那么你要做一个视频也好，或者说把你的图片呢放到一些图库平台去卖自己的作品和一个设计的时候，那我们就需要提供一个高分辨率的一个图片。那今天呢，小鱼儿这期视频呢就给大家推荐5个画质增强的一个 APP。那么一个呢是图像增强，还有一个视频增强工具啊。第一款画质增强工具呢就是这个 Codeformer。那在这里呢操作起来也是非常的简单啊，它可以增大人脸恢复和一个增强图像的一个画质，我们直接把这个图片呢拖入进来就可以了。比如说我们选择一张图片，这里呢我们稍微调整一下，看一下这里啊。我们也可以把它调0表示最好的质量，1表示更好的身份，大家根据自己的需求来调整一下，点击这个按钮就可以了。那这里呢稍微要等待一下，这款 APP 呢它能让人的一个面部呢变得更加的完美。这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前后的一个对比，系统它会帮你图片放大并修复啊，可以看到非常的清晰。还有这个也是一样，你看这个是很模糊的。那么第二款画质增强工具呢，就是这个 Angular 9，这是一个一站式的图像处理网站呐，功能也是特别的多。它里面包括一个图像放大，还有一个背景去除啊，人脸修复，还有一个卡通头像制作等等，还有一个图像降噪。那你可以来免费这里注册一个免费的账号，上传图片呢进行一个放大就可以了。我们可以看一下增强后的效果。那可以看到这一张特别的清晰，那原本是这样啊，可以增强之后这个效果太明显了，它可以给你放大之后呢再帮你增强。那你看一键帮我们提升图片的一个分辨率，功能呢也是非常的多啊，大家可以进来了解一下。这个工具呢你还可以在线编辑啊，你可以选择它的一个放大程度，这里来选择上传一张图片，我们需要先注册才能上传图片，使用起来就非常的方便。那么第三款图像增强工具呢叫 BeigePG， 可以看到这个网站的操作界面呢非常的简单，但是呢功能却很强大。它使用了一个神经网络技术啊，能修复图片的一个噪点和锯齿，最高呢也可以将图片呢无限放大到16倍，而且呢它还支持多种平台和移动端的一个操作，非常的方便。这里呢它还可以图片智能擦除，我这里给大家举个例子，添加一张图片，那这里我把这只狗给它去除掉，点击这个开始，可以看到啊，去除的非常完美。除了这个功能呢，它还可以有一个老旧照片修复，还有一个视频无限放大补帧。那我们可以看到这里一个效果展示，那么这个是原视频，它还可以给这个图片上色，放大之后呢它还可以给你补帧。视频黑白上色，看到没有，可以给你让你的视频呢看起来更加的自然鲜活。还有一个视频慢动作，那么补帧后呢视频保持一个 FPS 不变，可以实现一个视频丝滑流畅的一个慢动作啊，非常的不错这个功能。那么第4个呢就是这款 APP Upscale Media， 那它呢也是支持一个网页端和移动端使用的，它的操作呢也是非常的简单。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界面，我们只需要点击上传图像，那么系统呢就会自动的帮我们完成一个图像的增强。那在这里呢我们需要先注册登录一下呢才能使用，而且呢它支持最高1500的一个分辨率，并且呢还提供了一个免费的额度给免费的用户呢使用。那可以看到这是我上传的一张图片，画质增强之后呢这个效果就明显的不一样。那么增强后的呢我们就直接点击这个下载图片就 OK 了。那么第5款画质增强工具呢就是这个 Replicate， 那这个呢也是一个老照片和人工智能生成的人脸的一个恢复啊，可以修复一些老照片。那可以看到这个老照片啊，这个眼睛都已经变形了，这个脸也变形了，但是修复之后的效果看一下非常的清晰。还有一个老照片，效果非常的棒。
特别是针对一个人脸啊，一个人脸的增强，在很多时候呢，我们要提高我们的一个质量的时候呢，我们就要用到这些画质增强工具啊，希望呢能够帮到大家。那今天呢小鱼儿的课程呢就跟大家讲到这里了。如果说你也喜欢小鱼儿，如果说你也对 AI 感兴趣的话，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视频再见。